Aquellos ojos verdes de mirada serena dejaron en mi alma。 我是马思纯，用声音治愈人心。也许我没有那么好，但是这个世界上只有一个李巴拉，他把他最好的爱都给你。无视军规，藐视军法，你当我叶昭是吃素的吗？你别装了，这个世界上除了我根本没有人爱你，根本没有人爱你，根本没有人爱你。有请大白鹅亮声。我女儿她不是假的。安息，你怎么可以这么自私啊？我觉得那两分钟对于我来说真是人生中五味杂陈，就全来了吧，酸甜苦辣，就是好丰富的几分钟啊。嗯，我觉得比这披荆马甲还要紧张。人是需要有时候给自己一些小目标，你才知道往哪边走。我用了很长时间一直在磨练我自己，或者我一直在探索，就是怎么样是一种比较舒服的状态去演戏。梅花，你看看你，你要不是被骗也不会被卖到窑子里头去。还有一个就是拍的戏越多你越害怕被掏空，就是掏空了之后你演戏非常的苍白。我特别害怕自己有一天变得像一张白纸一样，里面心里面什么都没有。